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健康长寿想必是每个人的追求，在物质极大丰富的今天，养生是人们最为关心的问题。尤其是老年朋友想健康长寿，应该掌握一些健康养生的方法，应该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来促进身体健康，进而达到长寿的目的。只想健康长寿，并不是要追求什么灵丹妙药，只要改掉自己那些影响寿命的坏习惯才是最重要的。看看以下这些寿命扣分项，您做过了几个？3个太久。坐太久。全世界每年因久坐导致的死亡人数超过了200万。据预测，到了2022年，70%的疾病都是因为久坐而引起的，所以久坐是10大的死因之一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久坐几乎是件没法避免的事儿。对着电脑办公要久坐，学生上学考试要久坐，下棋打牌之类的娱乐要久坐。长期久坐往往会伴随着体重的日益增加，肌肉循环代谢，全身一系列的功能可能都会受到影响。坐太久，骨骼活动的力度和频率大大的减退，会加快骨质疏松的进程，长时间不走会导致下肢的血液循环不良，诱发或者是加重膝关节的退化性的病变。坐着时会使肠胃蠕动减慢，容易引起消化不良、便秘等。另外，加利福尼亚大学洛杉矶分校的研究发现，久坐会使大脑中参与形成新记忆区域内的粘液变薄，从而影响认知功能，增加痴呆的发生风险。建议每坐1小时就站起来活动活动，鼓鼓脚尖、垫垫脚，或者按摩一下膝关节，促进血液循环。走太久。生活中最方便的运动应该就是健步走了，但走路过多是会对膝盖产生损伤的。很多人每天不走几万步不肯罢休。走路的确能促进身体健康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量力而行，尤其是上了年纪后，肌肉关节都在退化，韧带也会变得松弛。每天超负荷的走路容易造成半月板软骨的磨损，进而可能形成髋和膝的骨关节炎，还可能造成足底筋膜损伤，诱发足底筋膜炎，最终导致关节肿胀、行走困难、上下楼梯艰难等的情况。建议走路要循序渐进，量力而行，且选择舒适的运动鞋，最好选择空气清新、视野开阔、安全的场所，最好是有塑胶场地、草地。要避免在车流量大、空气质量差的公路快走，柏油路、水泥路面太坚硬，对膝盖和脚踝冲击力较大。卧太久。内经有云，久卧伤气。简单的说，就是长时间的卧床不动，气的运行就会变得缓慢，身体内的新陈代谢速度也会相对的减缓，可导致一身之气不足，从而产生一系列的诸如精神萎靡不振、身倦乏力、气短等的气虚症状。中医讲气为血之帅，气行则血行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每天卧床的时间过久，就会导致气血运行不畅，而出现气滞血瘀的症状。尤其是上了年纪的人，本就血液粘稠度高，更容易产生静脉血栓和血管阻塞。正常的卧床休息或者是睡眠都是十分必要的，可以使体内的气血充盈，精力旺盛。但是如果每天卧床的时间过长，缺乏适当的外出行走锻炼，就会使气血衰退，五脏元真之气循环受损，进而造成身体懒散、精力不济的状况。所以建议老年人每天睡觉6-7个小时足矣，白天卧床不要超过1个小时。若是出现一些不可避免的疾病，如骨折、脑梗、脑出血以及心力衰竭等，需要卧床，最好每隔2个小时翻1次身，多拍背，这样可以促进身体的血液循环，预防褥疮。节约别太过度。节俭是国人的传统美德，也是生活中应该有的好习惯。不过，若是这种习惯过度了，反而会伤了健康。剩菜剩饭舍不得扔。不少人都秉持着饭菜只要不变质发馊就继续吃的理念，尤其是春节请客吃饭，剩饭剩菜更为多见。其实剩菜中的营养素会流失很多，营养价值低，而且容易滋生细菌。对于胃肠功能本来就弱的人，吃后容易腹泻，
特别是绿叶蔬菜还容易产生可致病的亚硝酸盐。建议绿叶菜、凉菜当顿吃完，不隔夜。海鲜类幼菜保存1天，主食带馅淀粉类保存1到2天，而且剩饭菜吃前一定要高温加热。2. 烂了的水果削一半继续吃，水果放久了会腐烂，而很多人都会把烂的切掉继续食用。其实我们看到的发霉部分是霉菌菌丝完全发展成型的部分，而那附近还有很多不成型的肉眼看不见的霉菌。而且有些霉菌如存在于水果中的斩青霉素，还是高温加热杀不死的，食用后容易导致肝中毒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尽早的扔掉为好。3. 厨具衣服常年不换新。有的人家里的砧板、竹木块一用就是好几年，但是砧板长时间使用后，上面往往会有较多的刀痕，而竹木块长时间使用后，往往会出现开裂的情况，其中很可能会隐藏食物残渣，并导致发霉。这些物品发霉后可能会产生致癌物黄曲霉毒素，并容易随着进食摄入人体，增加肝癌、食管癌、胃癌、结直肠癌、卵巢癌等癌症的风险。因此要及时的换新很重要。建议砧板筷子使用半年后就要进行更换。如果已经出现发霉的情况，一定要扔掉，不要再继续使用了。在用砧板时也要注意生食和熟食要分开切，并且要定期的消毒。3. 日常行事有3忌。日常行事宁慢3分不抢1秒，而且也别使太大力，否则很容易出现意外。1. 起床忌快。清醒后可以先静躺5分钟左右，伸几次懒腰，在被窝里动动手脚，使关节充分舒展活动，然后再慢慢的起身下床。有高血压的朋友还需要格外的注意清晨高压。受机体生物钟的控制，早起后血压会有一个小高峰。生理情况下，觉醒时的收缩压和舒张压通常会比睡眠时增加 10% 到 20%。而清晨高血压是心血管事件高发的重要危险因素，所以要格外的注意。2. 晨练忌剧烈。晨起运动是一个很好的习惯，但需要提醒的是，要注意把握好运动量，不要太过的剧烈，尤其是那些存在清晨高血压的朋友。对这些老友而言，避开6点到10点这个时段，把锻炼时间安排在下午或者是晚上，会更安全一些。另外要选择合适的运动鞋，舒适宽松的运动服。运动前要充分热身，运动前可以先少吃一点东西，喝点水，避免运动过程中肠胃不适，也避免发生低血糖。3. 排便忌使劲。有规律排便的习惯当然好，晨起后肠胃蠕动逐渐的活跃，也的确可以产生便意。但如果没有便意，还硬要用力的拉大便，对于中老年朋友来说可就比较危险了。老人用力排便时会导致腹内压、血压升高，增加脑出血的风险，此时心脏的负担也会加大，容易诱发心梗。如果出现便秘，可以多喝水，多吃纤维高的蔬菜，同时可以常常游腹，促进排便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健康长寿，也有研究表示，遗传给予每个人的寿限都是差不多的。人理想的生命状态可以活到120岁，但是表现在每个人身上，结果却有很大的差异。这主要看你会不会活。会活的人善于控制自己的行为习惯与节奏，尽量的减少损伤，尽量的让自己的身体保持健康的状态，这样自然就活得健康长寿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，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